值得注意的是，此次中国三大航空国企292架订单，相当于空客去年该机型订单总数的44%。2021年，空客共交付611架客机，同年波音只交付了340架。空客已经连续3年成为全球最大的飞机制造商。一直以来，中国是空客及其竞争对手美国波音的一个关键市场，两家公司都在努力扩大在华业务。中国三大主要航空企业和空客签署大订单后，无疑对波音造成巨大冲击。波音公司表示，地缘政治分歧仍旧限制了美国飞机出口，这令人失望，并表示希望美中两国能够继续进行富有成效的对话。国际媒体也对于此次交易予以高度关注。彭博社分析称，在这场波音与空客之间的竞争中，空客笑到了最后。这笔空客公司有史以来最大的订单之一，无疑是一个逆袭，有助于巩固空客在市场中的地位。文章援引分析称，空客凭借在中国当地的总装生产线确立了优势，而波音公司的处境也反映出中美贸易战让美国企业很受伤。从另一个角度来讲，波音还是代表着美国的这高端制造，它为美国解决了10万以上的这个就业岗位。也就是说，你看，如果它在这个国际竞争中处于弱势的话，它对它国内的制造业，也就是说，包括特朗普政府到现在拜登政府的急于修复的这种美国国内制造业是多么大的冲击，也向这个美国的这个政客一个提醒吧，就是要看到中美经济贸易关系的这种相互依存性和互利性。波音公司完全将竞争失利归咎于所谓地缘政治分歧，显然并不符合事实。作为空客公司 A320neo 的竞争机型，波音公司的波音737 MAX 系列，由于2起致命空难而导致全球停飞。中国的3大航空公司加上山东航空、深圳航空等航司，目前有96架737 MAX 在机场停放着，还有100多架在波音公司的停车场封存着。从某种程度来看，这次中方航司对空客的292架 A320neo 系列客机新订单，也是在填空波音737 MAX 继续停飞的运力空档。所以，美方一味地从地缘政治角度来炒作中欧之间的民航采购合作，无助于解决在中国市场份额下滑的现实困境。此外，中国国产大型商用客机 C919 也和空客 A320neo 及波音737 MAX 属同级别的单通道窄体客机，三者存在商业竞争关系。那么，此次中国3大航空公司签下空客 A320neo 的大订单，是否会冲击今年开始交付的 C919 呢？有分析指出，此次292架的订单量相当于疫情前全行业1年飞机引进数量，飞机将分4到5年交付，从数量上还不能满足未来几年航司的运力需求。未来国内的航空公司也还需要购买更多的飞机。另据波音公司去年发布的民用航空市场展望，未来20年，中国需要近6500架波音737、A320、C919 级别的单通道飞机，以满足市场扩大和替换旧飞机的需求。所以，几百架进口客机还不至于冲击 C919 的销售。波音抱怨中美地缘政治差异损害了该公司的业务前景，并敦促华盛顿与中方对话。那么，您认为中美关系能够改善吗？无论是波音公司还是其他美国公司，都经受着中美关系恶化带来的负担和麻烦。而中美关系恶化的主要责任呢，在于美国政府。无论是特朗普政府发起对华贸易战，还是拜登政府把人权和贸易挂钩，有所谓印太战略，从经济和安全上遏制中国，都是有违市场经济原则的，与全球经济一体化相悖。那么说到底呢，它是自私自利、维护霸权的行为。空客的这笔商业订单呢，也许会敦促拜登政府反思，这个中美间呢，是不是可以公平的竞争，按照市场经济原则竞争，而不是要加入过多的政治因素、意识形态因素，不能呢总是疑神疑鬼的。我觉得德国大众汽车的 CEO 迪斯呢，最近有一个访谈就说得很好，跨国企业的运营呢，就是东西价值观双向交流的过程。西方企业呢，应该把东方价值观带到西方，而不是一味的把西方价值观推进到东方。德国也是一样，严重低估了中国给德国繁荣做出的贡献。如果德国呢要与中国脱钩，德国呢就会完全的不同，德国的增长、繁荣和就业就会少得多。那么波音公司的意见呢，和大众汽车呢是一样的，就看这美国政府呢能不能幡然醒悟。
我们再看一下荷兰首相吕特呀对美国限制新疆产品的表态，他呢反对因美国对香港和新疆政策而重新考虑与中国的贸易关系。他说呢，与中国发生贸易争端将让荷兰呢会付出高昂的代价。我想空客的大订单呢可能会形成冲击波，在欧美政商界引发反思。究竟呢该怎样正确的看待中国？怎样看待中国市场？怎样与中国交往？